진짜 라이프라. 这太好玩了吧！哦，装船的。哦，多少钱？ 飞机要起飞喽，渔人要去钓鱼喽。今天天气真好。Hello， 我赫马斯。我们今天准备，等一下太阳有点大，戴一下墨镜。看我的装备就知道。 今天要来船卤，好不好？妈祖北竿，待会我们就坐前面这一个，忠于原味的船，然后他们船长会带我们去到处泡，找七星卤。钟哥。 这比我想象中大多了。船北竿应该算我最大了。是是是，很大、啊。啊，溯溪啦。真的。这个感觉很舒适啊。刚刚民宿好多钓客，都说打龟，都说钓光不好。这里面水温太低了。希望今天有回温一点。鲈鱼是应该会还好一点。它比较不怕冷。 咱们今天用这一把 S704 7尺的这个 Tailwork Namazon， 7.5，然后6号前导。我有带8号，你要几号？这没有什么礁石吗？啊，礁石不多是吗？哦，礁石很多，因为我们甩鲈鱼就是在礁石旁边。很会挂。那会磨。你多久出来钓鱼一次啊？ 常常出来，就是有天气有假，就是哦。像这个现在是鲈鱼的季季，嗯，淡季。这里其实我们的每个点有大概百分之几干的没有？就知道有没有鱼。就飞坏。那你刚刚像你这样抛过去，你会让它沉下去吗？会，我到底。啊？到底不会挂吗？这个就是填海啊。哈哈哈哈哈！敲两下没挂了。不要说话，太明显会挂。 还有那边，你讲的真准呢，难怪，马上挂。你先甩看看，这边有没有？对，它底下有个胶，对，干底会露出来。哦，大概就是甩这一块，还有那个斜角里面。也是要跟它拼落水就对了。 不会吧！<笑>这么容易挂，我终于知道为什么要套里。你又也挂了，两颗了，还没到亮岛就两颗了。不用担心，亮岛，亮起来吧。 那我再换另外一只白色，来，吃白色吃习惯了，吃红色看看。
咬，重，软冲有效。要，我前导太细。呼，人生第一尾七星炉来喽！OK， 谢谢你。我应该缴费了。拍谁？谢谢你，人生第一尾，就在搓。我们阿中船长的带领下，这只应该有三四斤哦。有，谢谢你来找我。七星炉，听说澎湖对妈祖的最好吃，对不对？等一下哦，重，碎。到底是怎样？不要太轻的拉了。你到底有没有重？有。哎呀，搞黑包啊！小子 ，OK， 哦，这么可爱，吃到眼睛，哎，真的耶，海豚呢？你看到前面，海豚呢？可以哦，哎，在那边，礁的那边，哎。哇，整群啊，好大群哦！我看到，呜，黑的哎，自由。这只比较大，快点，出来，咱们不要让它跳，往右，还没，不是是乌鱼哦，这个赞，这个新邮票，等一下，难怪那么有力。听说这里的乌鱼很好吃，来。我来了。好，可以哦，刚刚好脱钩。VIP 新邮票。VIP 放乌鱼。啊，好可爱啊你。哎呦我操！啊，吃 VIP 太扯了。可以啊，乌鱼。这个是当地人，还是客人？也是有客人。哦，三个都当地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现在又绕了岛一圈。还要在这里吗？就这里了。小亮岛，看看有没有鱼。啊！不断怎么会有大鲈呢？不用怕。刚刚我们来，两个人超重43公斤哦。啊，我们回去可能不会超重了啦。亮岛如果再没有，我们回北干好了。好啊。
送。这只有一点体型哦。有有。等一下，我先让它累一点。跟脚大概差不多。哇，你这样深蹲，碎啦！可以可以，还好我们等它。对啊。鲍鱼达人。慢嘞啦。先帮船长录影一下。要要要。哎，那表示这边有亮啊，他都躲在这个凹角。可以哦。不好意思哦，不跟你客气了。好，咱们要继续再种鱼喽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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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，对，哎呦，不像七星呢，不如大的大的来，哦，钻船底，小心一下，它会吃了，没有没有，连续不行，这不像鲈鱼，我过去哪里？到到过一次。哦、不行，不干。好，我看到。来，我给你换一下位置。不是鲈鱼，不是鲈鱼。这个力道不是鲈鱼，可能是石斑之类的。石斑不会东西。哇，美女。哎、欸，啊，美女。美女。啊，他怎么那么凶？赶快捞，快！他只吃到嘴巴。哦、thank you， 哇，你的工作量真的蛮厚重的。啊，这一只怎么这么有力？哎，要走，赶快，整群的，都在凸体啊。来，别看。太远了。对嘛，这才是大咬的感觉。太扯了，好到鱼啊，小只的，可以了，你一定要到底啊，它就是到底托底的时候中的。丢那一个灯塔就对了。它下面有天然胶，我感觉出来。中！哦！这个点也太神奇了吧！来了，哦 ，yes， 阿俊，哎，那咬蛮那个的，蛮轻的，对。没有，你慢慢拉就好，慢慢拉就好，它不会脱，它不会脱掉。慢一点，小的直接引吧，再短一点，好，可以。碎呀！耐叉子，耐叉子，哈哈哈哈哈！他不够有感觉了呀，杆子往下，杆子往下一点，往侧侧，对侧，碎呀！哎，抓架哎！啊，他真的有咬那么远吗？没有咬那么远，都是咬在这个。对啊。
来啊，我落到底，然后抽两下看会不会咬到底了。欸、真的咬很喵、喔、真的要拖底哦，漂亮鲈鱼跳起来，那个捞网帮我借一下，好厉害，啊拖哥今天拖起来我都不敢踹他呢，咬了，你不在，你不在了。什么机车？我来丢后面看看。有那个石头，应该是小只的吧？啊，这个烂钩子是怎样啊？这被气死了，好不容易中，一样要拖底。对，就那一颗石头的脚，在远处。对，就那个位置。我这次不会让他再走了。我跟你讲，不要拉太急。好。那我怎么办？我看刚刚好脱钩。对，就那个脚的外面一点，差不多。还有咬吗？有咬。可能那边有一群。我是沉下去就接走了。那它沉下去一点，看有没有大只的。来了，睡啦！注意看有没有友船。我们以前船钓，他就说：“哎、欸，先不要起鱼。”哦，我中。他就说：“先不要起鱼，因为有友船。”没有。前面有个。好，来。小只的，哦，没有，这只比较大一点，感觉。希望如此。不要钓啊！不要再掉了哦，哥，我会生气哦。啊啊！不要了，大爷。老板，是啊。那鲈鱼哦，连咬三次啊。水哦，你一定要让我们抛这么远吗？对，交出来了。倒出去了。哎，这个体型都差不多，都一两斤的。你说刚刚有中啊？哦，有中，这只给爆咬了，全部都落水咬。对嘛，船炉就是要这样才好玩。哦，还好我刚刚有泡这个，我就想说奇怪，我刚刚丢那边，我的 VIP 抖动没有那么顺。哦，又来又来。这只捞一下啊！起啊起啊！哦，对，先解钩，先解钩，钩钓起来就好了。哇，没有，这边没有，没有找到鱼。靠左边两看。不走！
是安哥，好像是湿了呢。那湿的来一只吧。这太好玩了吧！好玩的。不用不用不用，小只的。决定换一只颜色哈。有，在最底下。哦，跳跳跳！换一只饵也是会咬的、啊。你杆子起来一下。换一下。六六大顺了啦，对啊，现在是停留。没什么留，所以没有停留，现在是稍微重。一路飘过去吧。有。哦，大只。来，我跟你换位置。啊！哎，我已经一直给他出了嘞。刚刚那只大鲁真的是。啊，不是，这是日常的通鱼。常常这样吗？鲈鱼就常这样啊。这里没留，我往那边试看看。这里啊。啊，什么东西？哦。喂。哦，进去了，进去了，乌鱼，乌鱼，好乌。对吧？乌鱼，哦，乌鱼哦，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什么东西耶。乌鱼啊！乌鱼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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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。两次，哦，三次，这是三，太扯了。哦，小只，他咬三次啊，还给我咬三次嘞，这小不点就是不简单啊。这里比较有流，这一区。哦，我觉得这一颗的后面很棒。嗯。我看到很多那个泡泡，我又咬喽。中，大的。那边有很多泡泡，没有小的。好，这个给你了，有什么？你们不觉得又开始热了吗？是中鱼就开始热，没有在动，没有在跑。啊，最开始有在拉鱼，有在运动啊。看我今天应该有拉二十只了吧？应该差不多了。刚刚那个就九只了。差不多了。
哦，大只。慢慢的哈、哦。孩子往石头去。来来来来，拜托不要再走了，一定要起来，温柔的对待他。中他之前有些感觉好像挂底的感觉。他把你含住吧。没有是。来大哥，加油！还行，就是可以。冠军。你要去我的右边吗？你要去我的右边吗？过来，伸过来就好了。哇，今天的最肥的。哦，谢谢，船长一名啊。哇，大的。哦吼吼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包包没有关系。包包了，比较重要。我要包包，来我 OK 啦。哦，有这一只就好了。对，大头。哦。基本款了。哦，基本款。你看它有多重。你看它这个钩吃的多漂亮。你把钩子拔给它了。它进去了。它回纹回路亚环断了。对啊，它整个进去它的那个黏肉啊。等一下哦。哦，3.5公斤哎。先来这一张，这样。好，快点，撑不住了。这是还要剪吗？啊，这一剪啊。对啊。有钩子。还有钩子啊！对对对，有钩子。没有敢抓。哦耶！我们现在离开亮岛，然后往回程的方向，往北港回去。路过的话，如果有交往就会再跑两趟。不过今天已经很满足了，应该有20只了吧，我一个人。对啊，然后最后一只有比较大只，应该有。这只乌鱼很有活力。你要拍吗？我会洗脱。啊，这是提的回去就好了啦，这张提的。不要了啦，累死。小心小心。啊。哥，他进不去了，你不要逼他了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哎呦，我觉得他有二十几公斤。不止啊，台斤啊，25台斤，应该超过。我觉得不止，很重，非常之重，应该20公斤。那就待会回去称，我再拍照片看到底多重。那我们day one就这样结束了，晚上再来决定明天要怎么钓。拜拜。